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卡瑞娜，欢迎收看今天的《爱尔之光》。OK， 雷文篇再给我一点时间好不好？再给我一点时间，这礼拜特别的忙，所以还蛮累的。没关系，下个礼拜我休的时间蛮多的，可是也不能说蛮多的，就是看看有没有时间啦。对，就是没上班的时间比较多，看有没有休息时间比较多，就是可以让我休息，就是让我有体力啦，因为我每天上班回来都很累。对。对，那，今天台服是开了燃烧活动，然后韩服是开了新角色诺亚。那燃烧活动的部分，这个晚上我们再来说，就是晚上直播的时候我们再来看怎么样。然后这个贴图箱是怎样？奖品总动员活动 ，OK， 好。哦，对，然后按照惯例，那个这一次的奖品活动还是要记得去买角色扩充栏哦。啊，我没有就算了。对，所以我这一次是没有打算要。应该是没有打算要练了吧，但是应官方要求还是得练一下，所以晚上直播会用特别的方式来练一支啊。虽然说那不是我会做的事情，可是官方都这样讲了，那我也只好做了。那刚请问一下，刚刚给的那个刚刚的那个是什么？等一下，请问一下刚刚的那个，刚刚的。刚刚的称号是什么？等一下，刚刚那个是什么？看起来很猛的那个称号，然后我完全找不到它在哪里。那个看起来不是一般的啦，是活动的吗？看起来也不像啊。我们可以找称号找一集吗？应该是这个吧。华丽的力量，华丽的魔法，华丽的剑。哦，应该是这一个吧？是吗？我不知道。那反正就是，对啊，就是这样子。对，哦，气死。好了，那个就是有观众抖那个古代魔龙翅膀给我，对，我还蛮感谢的，就是谢大大好不好。那我目前就是差那只笨鸟还没有做出来，那只鸟还差115个碎片，看看吧，就是等一月发薪之后吧。我这个月薪水已经花完了。哇，你到底怎么花的？我真的不知道。我朋友那天才是跟我说，你花钱是不是花的有点凶了，然后我就摆了一副陈太郎身上都是金饰的样子，然后跟他说：“你刚刚说什么？你是不是多虑了？是不是？对，就是对啊。我觉得他想太多了啦。我怎么可能对不对？花钱花那么凶呢？对不对？就是那么一点，对不对？我都是拿大佬来做比较的。对不起，那选个猫，当然选猫啊！拜托，猫咪才是正义，好不好？”完了，又要掀起论战了，是不是？这个是猫，然后这是龙，是不是？那当然是选龙啊，谁要选猫咪啊？哦，对，然后那个，我最近啊，实在是 VTuber 有点中毒了，所以你们看到什么奇怪的 ID 都拜托不要太大惊小怪。谢谢大家，白色早安可可。其实蛮可爱的。好了，那今天就是我不知道，就随便玩一下吧。等一下，新增的是不是？等一下，我看一下哦。每天大师的资格证明，三次就可以获得20个。保底的，对，然后大师资格证明，这个则是无关难易度，10个礼拜可以做一件视频，哇，大家有福啦，是不是？没有啦，我还是要打地狱啦，我怎么可能，对不对？我怎么可能刷15场普通呢？太小看我了，好不好？你们真的懂我吗？
啊，我的灵药嘞？哎，灵药呢？啊，算了算了算了。哎、欸，我记得我朋友说我 VTuber 中毒中得很深，我原本还在问，我原本还想问他说你什么意思？现在我想想，好像是这样没有错。虽然我还没有看过早安可可啊，可是听说是很毒的东西是吧？所以我其实有点犹豫，到底该不该去看。蛮犹豫的啦。听说是很毒的毒品啊，所以我一直在想要不要去看。我印象最深的，应该说唯一的印象就是那个什么插入式早安可可，是不是？船长一脸，哇哇哇！天哪，我的天哪，那东西能插吗？哎、欸，他怎么这样起飞了？盖亚起飞啦！好啦，我觉得盖亚我已经摸透了。哎呦，哇！原来是放射式黑白早安可可，我的天哪！我不知道盖亚，我已经摸得 很透了吧？通常我会死都是我爱玩呐、啊，高几率都是因为我爱玩的关系。这就叫老马，知道吗？哦 ，ACG 典型的老马角色有谁呢？没有错，金闪闪，这就表示我跟闪闪贴贴。对，我跟闪闪贴贴，哇，超棒的。扎修，哎，其实我不太清楚贴贴是什么意思、欸。听起来是个很猛的词，但是贴贴到底什么意思啊？我应该有时间去查一下。我发现我跟世界有点脱节了，其实。哦，哦，他又要来了，やってくる。嗯，果然有没有吃那个有没有吃夺魂 buff 跟那个跟适应力的秘药？那果然还是有差、欸。啊，对我刚好有换那个装，我有换那个什么来着？我有换冰装，所以好像这个也应该也有差啦，就是属性跟原本的不太一样，不知道是不是直接体现在战力上方面呢？我觉得大家都说那个大师技有控场是吧？是控什么？我有点想不起来。等一下看，看一下好了。现场看一下好了。哦，束缚哦，哦。
哎，死了，又是那个，大家都说这叫芦笋是吧？可是我觉得有点不太像了。地瓜吗？哎，不，也不是地瓜，那个，那啥来着的？一直很像某种我看过的东西，但我完全想不起来它叫什么名字。啊、逃不过，逃不过盖亚的手掌心！哇，天哪！太神啦，这个！哦，大招可以把它带走了，耶、yeah! ！可以带走了，可以带走了。谢谢大家一波带走。嗯，好啦，那个毕竟今天最主要还是在那个 Jump 上面，所以晚上我们再来打 Jump 吧。然后晚上就是看，就是我们要来测新手可以在完全新手状态下可以多快达到99，然后可以上准备三转，或者是 Master 的境界，好不好？好啦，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到这边结束了。那雷文的也就再给我多给我一点时间好不好？雷文我会想办法生出来。好，好了，那我们今天的艾尔之光先到这边结束啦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回再见。你妈吵死人了。